刚接到一个电话，有一台电梯坏了，一直停在那里。然后用户说是昨天下午有同事过去修了一次，当时是好了，电梯可以运行。但是今天中午电梯又坏了，一直在那里不走。所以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。好的，现在到地方了，取一下工具。走，先看一下，就是这部电梯，现在显示2个杠，电梯不走。看一下里面，也是一样，没有楼层，给不了信号。先上机房吧。好。修电梯。你看看这电梯坏了。哎。让那旁边人叫来。好了，到8层。哎呀，这个装修。我们直接上机房吧。好，现在到机房了。这个是地森上涂的梯子，可以看到这是主板。它现在显示1513，司码是105。这个故障码代表的是门锁回路短接，还是门锁，就是严格来说就是门锁问题。我们先打个紧急电动，看一下能不能走。不行。41。还是53，只能断电了。必须等到它故障码消失。好，现在可以送电了。可以看到现在故障码已经清除了。这种故障的话，一般就是系统重启以后故障码会消失，但是如果说问题没有解决的话，它跑上一次又会报故障。现在我们把梯子往上开，梯子可以走，我们直接开上来吧。行吧，现在先回去看下面。故障是清除了，但是还得去调门锁。这个门锁不调的话，电梯一恢复正常的话，它又会报故障。先看一下这个门锁。这个就是听门的主锁，这个是听门的副锁，还有主锁跟副锁是串接在一起的。你关门的时候，等于说主锁跟副锁必须同时接通线路。如果主锁跟副锁接通的时间相差超过3秒的话，它就会系统报故障。现在可以看到，现在副锁已经接触上了，但是主锁看到没有？主锁这里有卡住，接通不了，所以就会导致系统收不到门锁回路的信号，它就会报故障。我们先看一下厅门。厅门有泥，先把油泥刮掉，是最常见的，也是最容易发现的。然后再试一下，现在很顺畅，看来就是个油泥引起的，现在应该没问题了。所以说这种问题是最简单的，下去试一下吧，看一下电梯开关门是不是正常的。工具包都没拆，一个工具都没用。现在先关灯，恢复电梯。电梯开始恢复平层。
可以看到开关门正常，关门，开门，然后我们给个信号试一下，门锁已经正常了。好，我们再下。再下地下室，再试一次。现在把电梯呼上来，看一下开关门是否正常的。再上1楼。好了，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关注我，带你欣赏更多有趣的视频。